其实我们在做设计的时候，就像一个导演，很多东西是从脑子里无中生有的。这是台北人的故事咯，我也在其中。圆不只是形状，更是秀泰大巨蛋影城的设计核心。我们参考了60年代 Optical Art， 用很多圆形还有几何形去创造视觉上面的律动感，他用色块去把它的立体感创造出来。那我们就希望说，可以用它的那个概念，把它转化成立体的造型，不管是在天花上还是墙面上这样。Judy 是土生土长的台湾人，常年旅居新加坡。她的作品遍及北京、杜拜、黑山，从洲际万豪到雅高，都能看到她的设计。她在世界留下地标，背后却是常年漂泊的孤单，那份回家的渴望从未停过。这次，她终于等到一个理由。其实我一直住在国外，但是对台湾的感情还是这么激动。眼泪是想家的证明。应该很久吗？很久，10年到现在吧。小时候我妈妈在那个联合报上班，就在这旁边，所以我就常常在这边玩嘛。少女的时候也会在这边逛街，这样子看到蛮多不同的成长，然后我自己也成长这样子。有机会然后再回来，在台北这边这么好的地方，有自己的作品当然是很开心啦。这份开心是在解完一道道难题后才敢说出口的。一般在商场里面的影城都是很黑的，都没有什么自然光，但我觉得不需要去特别遮挡。我觉得比较挑战的应该是服务的流程跟动线要如何实现在空间里面。一场电影可能会有200、300个、几百个人进来嘛，所以在大厅那个区域，我们就需要让它是很有弹性的。其他的影城大部分都是在 mall 里面嘛，很 functional， 但是它少了一个仪式感。从电扶梯上来的时候，会有一个指引的方向，它会把你引领到秀泰的这个空间里面嘛。光在他手里能改变节奏，重写空间，让电影院不只是放电影，更像是一场私人的款待。VIP 这个空间发想的阶段，希望把它设计成一个俱乐部的效果，会有 mini bar， 会有很舒适的沙发，坐在里面的时候就好像你家的客厅。在世界得到的养分藏进每一处留白，每个转角细节都是他悄悄留下的回家的方式。我们一直很想重新定义台湾观影或者是来电影院的形态吧。我希望是它可以变成一个艺术传播的一个中心。为什么我们会设计很多 LED 屏幕？我们希望说它可以联动到视觉艺术，然后可能有音乐，然后再来有电影，这样连在一起就可以让大家都喜欢出门看电影。你会觉得哇，这个地方很炫，应该是全台北或全台湾最流行、最酷的地方。廖伟铭从小就活在很酷的地方，因为他家就是电影院。第一部我比较有印象是看哥吉拉，我们那时候叫大恐龙。我就从小喜欢看这种科幻动作这种。农历过节，他一天能追4部电影，把爆米花当3餐。对廖伟铭来说，影厅是秘密基地，也是避风港。因为家里很省，就没有开冷气，我就跑到电影院吹冷气。然后时间到了，要吃饭，我再出来吃，或是就是被妈妈赶从那里走。1960年，在看电影得先唱国歌的年代，秀泰创办人廖志德从2轮戏院起家，到全台15家据点169座影厅，靠的就是不断拥抱新科技。我第一次看 ScreenX 的地方是在泰国，而且在泰国那时候是一个 K-pop 的演唱会，大家拿的那个灯，满满的都是粉丝，然后你好像就在演唱会的现场，这样你真的就感觉说，这个东西真的是好像是未来的一个趋势。他也在现场看，说接就后。买东西当然很好咯，但真正的挑战还在后头。我当然怕赔啦，
但是因为我们做这一行，我们自认为是我们很热爱电影，很热爱映演，让观众喜欢在这个环境一起有，我们叫共乐。对，所以我们是带着这样的热情。当然，热情到后，我觉得还是有专业的来做一个 support。升级影城就是一场赌注，秀泰敢冲，是因为看见观众还愿意为好电影买单。鬼灭之刃、灌篮高手、奥本海默的成功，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因为是自己的企业，所以我们在决策上速度比较快。从一个 local 的2轮戏院慢慢做到首轮，慢慢增加到全省。我想给人家的精神是我们很勤奋、很打拼、很认真，然后很认真去创新、接受新的这样的一个挑战蜕变。超过一甲子的深耕传承，一代到2代都只有一个盼望，那就是守护台湾的电影产业，让更多人愿意走进戏院，看见光影里的感动。对这个产业没有热情做不到现在，那热情后面就会带到使命感。我希望大家多看电影，不管什么电影，纪录片也好，国片也好，喜剧片也好，动作片也好，对，大家可以进来买一张票享受。